梦工厂动画最新作品《马达加斯加暴走企鹅》精彩片段抢先看。南极洲有着极为严峻的环境，但在这块地球的最南端冰冷大陆，仍然有生命的存在，而且是超级可爱的企鹅。快乐爱玩耍，摇头晃脑，可爱的让人想抱抱。看看它们叠坐在圆滚滚的屁股上，谁能不爱上这些可爱的雪中小丑？好了，有人知道我们今天要去哪里吗？谁在乎？我也不会问那么多。我也是。好吧，随便你们。那我们只好飞到前面去看。卡哇伊，凉快，准备空中侦察。好的，马上好，就快了。老大，我们好像不能飞。那这些长来要干嘛的？哇，我喜欢，这可以是我们的招牌动作。叫什么好呢？就叫鸡翅好了。有人看到吗？那是个蛋。常常有蛋不见，那是自然定律。不行，我反对。谁要跟我一起？老沉船，从没有企鹅只能从那里活着回来。放轻松，卡哇伊，那边有只鸟，你看它看起来。把海豹，冰原上的蛇。蛇不就是蛇？我哪知，冰原上根本没有蛇。他们要去吃蛋，快找方法下去。那我们需要收集300公尺的海草。微小又无助，小企鹅们看起来很害怕。他们知道，如果掉下去，将会粉身碎骨。冈特啊，帮节目做一点效果吧。还是我们把训练很久的水母。谁说企鹅不会飞？干得好，凉快！别让他们抢走了。哦，这样也行。快去高的地方！哈，帅啦！我建议立刻发射。不行，等一下。我们真的该逃了。等到他们可以看到我们清楚的眼白。他们瞳孔很大，几乎没有眼白。至少有一点，对吧？完全没有。他们很用力往旁边看呢。发射！卡哇伊，状况报告。我们实在太厉害了。鸡翅，呜呼！拍谁？快看，大自然诞生的奇迹！这实在是太令人感动了。太恶心了，我好像吃到嘴里了。Hello， 你们是我的家人吗？你没有家人，大家都难逃一死。什么？怎么？刚才大家不都在点头吗？没有，快死！你知道我们是什么吗，小家伙？你有我们，我们有彼此。如果这不算家人，什么才算家人？好了，下一步该做什么？我们有95%的机会会挂点，剩下的5%呢？创造奇迹，去企鹅没去过的地方。这我可以接受。马达加斯加暴走企鹅，看看企鹅四兄弟如何成为马达加斯加暴走企鹅。